墨尘也没有好到哪里去，被压制的半跪在地上，紧紧靠着剑支撑在地上，才不至于倒地不起。那男子见那女子被杀，登时红了眼，恨恨地看着魏无羡：“我杀了你！”魏无羡看着那男子一步步地走过来，心里想着：难道要死在这里了？就在男子靠近魏无羡，举起手中剑的时候，一道极强的灵力直冲而来，将那男子击飞，重重地摔在了地上。一道白色的人影快速地飞身过来，将魏无羡护在了怀里。羡。魏无羡闻到这淡淡的檀香味，就知道是蓝湛来了，惊讶地抬起头：“蓝湛？不用怕，我来了，有没有哪里受伤？”蓝忘机看着眼前的魏无羡，眼里带着担心，轻声询问，在蓝忘机的怀里蹭了蹭，心突然就安了：“没有，幸亏你来了。”薛洋现在他们二人面前，脸色也很是严肃，想起刚刚那一幕，要不是主子发现了，魏公子……蓝忘机将魏无羡抱了起来，鼻尖传来了一阵血腥的味道，又看向魏无羡，没有受伤。魏无羡一见，咳了一声，就膝盖有些伤到了，无视魏无羡小声说道：“你是什么人？”一旁的三人问道，竟然在他的威压之下，丝毫不受影响。蓝忘机朝他们轻轻看了一眼，那人仔细一看，姑苏蓝氏的抹额，你是姑苏蓝氏的人？他们又说道。蓝忘机依然没有理会，只是挽开魏无羡的裤腿，看了看魏无羡膝盖上的伤，不严重的。魏无羡说：“只是破了些皮，流了点血而已。”蓝忘机一看，也放下了心。姑苏蓝氏的人何时如此无礼了？那三人见蓝忘机连看都不看他们，一甩袖子说道。蓝忘机也没有说话，瞬间闪身到他们面前，攻击过去。那三人大惊，这速度快得几乎看不见，他们堪堪躲避过去。蓝忘机嘴角轻轻勾，带着一些邪气。碧晨快速出手，与三人打了起来。碧晨，你是仙都？一人说道。都说修仙界的仙都功力如何无人知道，如今他们可算见识了。他们的灵力威压对他丝毫不起作用，那只能说明蓝忘机的功力在他们之上。啊！一声惨叫传来，魏无羡定睛一看，原来蓝忘机将碧晨直接刺入了那个用灵力施压的长老的膝盖里，那人惨叫着倒地。蓝湛这是在给他报仇，他的膝盖伤了，所以他就用碧晨去刺他们的膝盖。蓝忘机的战斗很快就结束了，三个长老都倒在地上，不住地喘息着，疼痛已经让他们叫哀嚎的声音都打不出来了。三人的支持都被碧晨刺透。蓝忘机，你如此对我们，你会后悔的。一个长老断断续续地说。蓝忘机轻轻看了那长老一眼，嘴角一挑，你觉得我会怕？那长老恨恨地看着蓝忘机，却也无可奈何。他没有能力去打败蓝忘机，修仙界的仙都果然是很强。蓝忘机不再理会他们，径直朝魏无羡走过去，然后一把将魏无羡抱了起来，直接御剑而走。走之前让薛洋就在这里看着那几个长老，腿上的血流够了，再杀。薛洋笑嘻嘻的应声是。魏无羡和蓝忘机走了，墨尘站在一边，眼里带着一丝的阴郁。那个男人是仙都，他为什么和魏无羡那么亲近？墨尘眼睁睁看着魏无羡被蓝忘机抱走，站在原地没有动。薛洋看了看墨尘，嘴角带笑：“哎呀，我们仙都还真是心疼仙都夫人。”墨尘一听，震惊了一下：“仙都夫人，魏无羡已经成亲了？不对，魏无羡身上没有前缘的信息素的味道。”墨尘看了薛洋一眼，笑了一下，行了个礼，就朝一边的马车走去。魏无羡为了避免马车就剩马的情况出现，这次把马车特意的牵了远了一些。薛洋看着墨尘的背影，玩味的笑了笑，再回头去看那三个长老的时候，眼里就变了，笑着的脸上带着狠，敢对他们仙都夫人下手，找死！蓝忘机抱着魏无羡到了红城，找了一个客栈，到房间里就把魏无羡放下，然后去看魏无羡膝盖上的伤。
我没事的。魏无羡小声地说。蓝忘机伸手，魏无羡就把乾坤袋里的伤药递了过去。蓝忘机也不说话，脸色阴沉着给魏无羡的膝盖上药，手上的动作和脸色完全不同，轻柔的上药，就怕魏无羡疼。刚才魏无羡没有仔细看蓝忘机，这一看就看到蓝忘机胳膊上的伤。蓝湛，你受伤了。魏无羡一下子抓住蓝忘机的胳膊，魏无羡膝盖上的药上的差不多了，蓝忘机停下手，魏无羡接过药，把蓝忘机的袖子挽上去。魏无羡紧皱着眉头给蓝忘机上药，一边上药一边还轻轻地吹。疼不疼？蓝忘机的伤比较深，一看就不是刚才受的伤，受伤了怎么不说？魏无羡说。你不也没说？蓝忘机终于说话了。魏无羡一噎，我那是不严重。魏无羡弱弱的反驳，我的也不严重。蓝忘机说，这叫不严重？魏无羡不赞同，看着魏无羡样子，蓝忘机突然轻笑了一下，然后就用没受伤的手把魏无羡搂进怀里，二话不说的直接吻了上去。分开了好几天，第一次感觉到了相思入骨的感觉。魏无羡扬着头，手上药瓶咕噜噜地掉落在地上，一只手放在蓝忘机的腰上，蓝忘机吻得越来越深，魏无羡的手慢慢地抓紧蓝忘机的衣服。浓情蜜意当中的人，分开一会儿都觉得很久，何况是好几天呢？蓝忘机像是想把这几天缺失的吻都吻回来一样。好一会儿，蓝忘机轻轻地在魏无羡的下唇上咬了一下，然后向后退开，额头抵在魏无羡的额头上。突然，魏无羡瞪大了眼睛，他是不是忘了什么？墨尘，墨尘，我把墨尘忘了。魏无羡说道。蓝忘机眯了眯眼睛，略有着危险地看着魏无羡。他在郊外就看到那个钱园了。墨尘是谁？蓝忘机轻声问道。在路上救的一个人，他受了伤，我就带他来红城。他带我去暗室。魏无羡说道。蓝忘机轻轻瞥了魏无羡一眼。哦，真的？魏无羡说。蓝忘机并不是不相信魏无羡，就是对于魏无羡刚离开自己几天，身边有救其他钱员感到不爽。蓝忘机的脸色冷冷的，表达自己的不悦。嘿嘿，魏无羡笑道，伸手抱住蓝忘机。蓝，我怎么闻到一点酸味呢？哼！蓝忘机轻哼一声。我带你去暗室。蓝忘机说，还用得着别人？何况还是一个钱员。看着蓝忘机的样子，魏无羡笑得眼弯弯的，大大的桃花眼里亮晶晶的，像是把星星揉碎了填入其中一样。蓝忘机低头看着在自己怀里笑的人，直接一只手捏起魏无羡的下巴，又吻了上去，直接堵住魏无羡那笑得哈哈的嘴。魏无羡看了看外面的天色，想着墨尘如果坐马车来，估计也快了，所以他站了起来，拉着蓝湛，墨尘身上还有伤，陪我去找找他。蓝忘机把头一扭，靠在床边不动。魏无羡失笑，伸手抓住蓝忘机的手，走了，我们再去吃点东西。你不去，我就自己去找他喽。蓝忘机一听，直接一个眼神扫了过来，这回终于懒懒地起身了。蓝忘机在魏无羡的面前总是不一样，一身的冰霜融化，偶尔还带着一丝的孩子气。魏无羡很喜欢这样的蓝湛。二人收拾一下，换了身衣服，就离开了客栈。